小伙伴们，今天发3只猫，3只猫它的市场价值都没有超过2K。我们一只只来看吧。我们先看这一只，这是一只金五斑，金渐层金五斑，一只弟弟。看看啊，主要看我们的脸板啊，再强调一遍脸板。再看看我们的侧面，一个非常难得的大扁的脸，大扁脸。脸板好，没办法，就是好。下面我们再来看这一只，它是一只完美的布偶，蓝双布偶，它也是一只小弟弟啊。它是满耳、满背的，尾巴都没有问题啊，完美无粉的。那么今年它的市场价值就是1K 多，不到2K。去年只要沾上完美的布偶，那就得3K 以上了。再看第3只，来吧，宝宝，不怕冷。这是一只金渐层啊，无纹无环的，还是一只11色的小妹妹。那我没办法，它就卖不过这一只满身。